云林县政府，湖尾铁桥与湖尾驿以历史遗迹作为发展地方产业空间的实践计划。让我们的苏县长也特别赶到这个会场，也来领这一份非常荣耀的奖项。好，我们这边请所有的得奖团队和我们一起的颁奖人进行合照留念。特别需要啊这样子的肯定跟这样的奖项，所以我首先在这边的话，感谢我们的黄理事长，还有所有的各位的评审委员。云林县的话，就像原先是一个放牛班，那么一个放牛班的学生的话，今天可以拿到一个优等的奖项，所以我们高兴的心情的话，一定比其他的县市来得更高，也来得更大。那云林县的话，是一个位处在台湾整个地图上，过去的亮度不够亮，过去呢被人家所关注的眼光呢也非常的少。我记得我五年多以前的话，刚进入县政府的时候，我发现如果我要邀请到好的建筑师是非常的困难。有一次我就问了建筑师，我就问了一位建筑师说，为什么我们要邀请不到一位好的建筑师来到云林县帮我们做规划设计，是怎么样的困难？他跟我讲说，那后一遍就是拢真无爱甲你昆林观光进入高产啊，这给我的感触非常非常的深。所以我在这边的话，也要特别感谢郭俊佩郭建筑师，因为有郭俊佩建筑师的话，协助我们县政府，其实帮我们得到很多很多的奖项。那还有呢，也要特别感谢我们云林县县政府，我们的前文化局局长，也是目前云林科技大学刘全志老师。以过去在担任文化局局长的时阵，其实在昆林观的历史空间，还有云林县的整个的历史古迹的维护上，对云林县这块土地贡献非常的大，所以今天也要特别感谢这两位。两位可以站起来吗？让我们再看看你们。刚刚我一进来的时候，我有听到台中市政府的代表，他有提到说，哎呀，不赶快的进洞的巡，都不赶快的一些平台。实际上是这句话上，其实也蛮写照了我现在的心情。所以也难怪了哈，2012年的话，中正大学一定会拼得你死我活，大家都可以哦，可以预期到的。那其实都很希望台湾不要这个样子，很希望台湾的所有的任何的政策的出发点的话，都是爱这块土地。那么今天我们云林这个奖项的作品，是来自于我对我来讲有特别有意义。我是昆林县北港人，我是北港人的查某囝。北港呢，就是我出生的地方。那这块奖项呢的作品，它就是位在于北港溪的上游，也就是在百年糖厂的旁边。所以今天在北港溪的上游，那么有一座充满了历史空间的一个铁桥，我们要分两次的经费，还有分向不同的部会，才能够要到3000多万的经费，所以讲起来实在是心里感触非常非常的多。那这个历史空间的话，如果你站在那个桥上的话，你就会看到原来北港溪是怎么样的壮阔，原来北港溪我们脚底下的泥沙是充满了那么多的情感，充满了那么多的话我们跟它之间的互动的关系。但是呢，北港溪呢，其实也是台湾10大重点污染的之一的河川，所以我觉得我们云林县县政府要努力的地方还很多很多。就像很多事情的话，百废待举，从头都要做起。任何一个层面，任何一个角度，还有包括任何一个政策来讲的话，都必须从头来。也等于就是说，云林县县政府过去几十年来的话，政府太对不起云林县的县人，政府做的太少的事情。政府也做了太多破坏云林土地这块的事，所以我们云林县政府特别感谢不动产协进会，因为你们的奖项带给我们多大的鼓舞，我们会更努力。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们的苏县长，谢谢。